后来传统的观念，婴仔若伫个徛家附近来做寿，会为主人家带来着好运。但是若是飞来就千就万只婴仔咧，这个中华溪湖最近就出现大阵的婴仔。闹到暗时啊，每一条电线面顶拢是天规排密。啊，居民上界头疼的是婴仔的排泄物，有时阵袂输咧地互共款。有好多哦，这4、5层哎。哎，你要不要往那边成规排拢是？规排婴仔甲电线填甲满，非常可观。因所产生的排泄物嘛，滴甲规涂骹。之后的车是阁愈惨，居民要经过嘛，要小心提好。嘴巴不能张开。这款情况出现伫中华溪湖的便头里，有人认为真困扰，不过嘛有居民感觉真特别，认为带来好运。不过为什么婴仔会这么多呢？专家认为应该是落雨，蠓仔大量生碳。还是在那附近觅食，他晚上在那里过夜。那一只燕子一天会吃几百只的蚊子，所以那里如果有1000只的蚊子，那里的燕子一天就可以帮我们吃掉非常可观的那个病媒蚊。婴仔是不是带来好运，真歹讲，但是对防治天高热，专家讲会有微小帮助。等到气候恢复稳定，或者是蠓仔全部拢被食了，这婴仔应该就家己离开啊。